你还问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原是给你们取笑的，拿我比戏子取笑。我并没有比你，也没有笑，你为什么挠我？你还要比，你还要笑，你不比不笑，比人比了笑了的还厉害，这还不算，你为什么给云儿使眼色？你安的什么心？难道他跟我玩笑，他就自轻自贱了？他是公侯小姐，我原是平民丫头，你是不是这主意？你倒是好心，可是那一位偏不领你的情，也恼了。你就说我小性，动不动就恼人。你又怕他得罪了我，我恼他与你何干？他得罪了我，又与你何干？这一去，一辈子也别来，也别再说话。《南华经》上说，巧者劳而智者忧，无能者无所求。赤条条，来去无牵挂。